我和丈夫孙杨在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就比较任性，不仅要求孙杨对自己百依百顺，还要求孙杨满足自己所有的购物欲望。而当初因为是孙杨追求的我，所以孙杨也尽可能的对我好，也想着我可以记住自己的付出。结果在结婚以后，我却没有任何改变。甚至直接把家里所有的重担扔到了孙杨的身上，自己直接安安心心的当起了甩手掌柜，家务留给孙杨做，自己则只懂得拿着孙杨的工资卡去和闺蜜逛街聚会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孙杨还是选择忍让，然而时间一长，孙杨就受不了这样的生活了，因为孙杨既要上班，又要承担所有家务，每天还要抽空给我做饭，这让孙杨每天忙得不可开交。可我却依然有很多的小脾气，所以等到两个人结婚半年多的时候，孙杨就经常因为这些委屈而抱怨。然而当我让孙杨好好说一说时，孙杨又是沉默。这让我觉得孙杨就是单纯的对自己有意见，因此脾气更加不好了，经常责骂孙杨，还总是因为一些小事而挑孙杨的刺耳，导致两个人经常冷战。可我一点都不觉得自己强势，甚至还经常和闺蜜抱怨，说孙杨一点儿都不知道心疼自己，让他干点儿家务什么的，就各种怨言。闺蜜从另一个城市来到这里，并不明白我家里的真实情况，但和我毕竟是多年的友情嘛，所以呢，她一直站在我这边。直到一次两个人聚会，突然下了雨，我打电话要求孙杨来接自己，闺蜜才发现孙杨和自己想象中的完全不一样。出于礼貌，孙杨也顺路把闺蜜送回了家。结果一路上，我一直在抱怨孙杨来得太晚，让自己等得太久。孙杨刚开始沉默，在把闺蜜送回去之后，就难得的对我发了火：你有完没完？你平时任性，我也就是忍了。今天你闺蜜在那儿呢，你一个劲的骂我，是为啥？你还觉得自己丢脸了是吧？那为啥不把我的话放在心里？你像恋爱那会儿一样，对我肯定不发脾气。被孙杨骂完了一句，我心里也有一些委屈。你还好意思提恋爱？那会儿咱俩没有生活在一起，我没发现。谁能想到结了婚以后，你就想当个甩手掌柜？我一天天累死累活，你心疼过我吗？孙杨终于忍受不了了，直接对着我说了自己心里的想法，而我也忽然愣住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，原来孙杨对自己的好是不情愿的，因此我也难得的闭上了嘴。两个人再也没有和对方说话，就这样回了家。第二天，两个人开始冷战，但我其实思考了一晚上，也知道自己做的可能有些错，只是孙杨接下来的几天都不理我，让我有些憋屈。又冷了几天之后，就委屈的找闺蜜吐槽去了。她有什么想法可以跟我说呀？我是任性了点儿，可我也不可能那么不懂事儿。每次问她，她就是不说，现在全怪在我头上。我一边喝酒一边倾诉，最后还喝趴在了闺蜜的肩上哭了起来。闺蜜也只能默默地听着我的话。结果最后我直接喝得不省人事，闺蜜一个人不知道怎么把我送回去，只能翻出我的通讯录打给了孙杨。孙杨来的时候也是一脸无奈，
但还是十分温柔地抱起了我。临走时，闺蜜向孙杨要了电话号码，说以后再有这种情况可以直接打电话给她。孙杨没有多想就给了，而喝醉的我却根本不知道这件事了。等到我第二天醒来，孙杨虽然一脸冷漠，却依然帮我准备了蜂蜜水和早餐。我内心十分感动，也第一次向孙杨道了歉，表示自己以后学着做一个好妻子的。孙杨有些惊讶，但更多的是半信半疑。不过我之后真的开始学着做家务，也开始控制自己的坏脾气，两个人的感情有所缓和。正当我觉得欣慰的时候，却发现孙杨有些不对劲。因为孙杨不仅开始经常加班，还总是出差，回到家里以后也总是抱着手机聊天。刚刚做出改变，即使发现孙杨这样，也控制了自己的脾气。然而之后，孙杨却没有关注过我的改变，我心里其实是有些委屈。然而却把这归结到自己当初太任性的原因上，所以即使在自己生日当天，孙杨选择了出差，我也还是选择了原谅。然而我自己一个人对着蛋糕，终究还是有些难过。想了一会儿，干脆提着蛋糕直奔闺蜜家。闺蜜打开门见的是我，神情有一瞬间是不自然的。后来看见我手里的蛋糕，才匆匆忙忙地说了一句生日快乐，然后就赶紧把我拉了进去，插上蜡烛，就让我许愿。我觉得这样猴急的闺蜜有些奇怪，却也并没有多想。然而闭上眼睛之后，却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动静。我好奇地回过头，却意外地看见正在极力忙欢穿衣服穿鞋的老公。我一下子愣住了，反应过来之后，顿时明白了一切。揪住闺蜜和孙杨，就是一顿质问，结果惹怒了闺蜜。孙杨这么好的人，你这种人配不上他。我看着一脸嫉妒和恨意的闺蜜，我不明白自己做错了什么。然而闺蜜却把自己这几年来的怨言全部都说了出来。原来闺蜜一直很嫉妒我，觉得我脾气又不好，却有很多人喜欢我，而我这样拥有了这样一个男朋友的时候，却还不懂得珍惜，而既然不懂，还不如让给我。我心里一片心寒，看着对自己也没有多少愧疚的孙杨，我终于是泄气了。第二天回家之后，我和孙杨提了离婚，孙杨也在我的要求下净身出户。